诗歌相信已经隐藏神在天国的接纳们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的是关于创造与再创造这个主题，第三堂课就是土与种子的祝福。我们在创世纪一章9到13节，今天在今天第三日，神创造，他创造什么？他把水域呢？聚集在一处，让干旱的地出现。他也第二件事情，神吩咐地要长青草和结种子的菜蔬和果子的树木，都是要重要的是要种子，不管是菜蔬还是果树都要种子。这个就是要隔离跟海水隔离，记得吗？上一堂课。和前一堂课，上一堂课我们学习的神创造天空，然后把在天空上的云的水，这水蒸气跟在海底下，就海的水分开了这两域水。那现在我们要学习的是，这个已经创造好的。现在神更细描着在修，他的工作现在开始专注，天上的水跟地上的水已经分离了，现在他专注的是地上的水。那神呢，赞成他自己的创造结果，他看到了他创造的结果，说这是好。那他每一天创造都说他看的是好的。除了第二天，他没有说是好的，他延迟这句赞语说好，为什么？等到第三天，他把海水分开，从旱地分开之后，他才说这是好的。然后呢，他做的第二件事，在这第三天呢？在这第三天，神做了两样事情。第一天他做了一件事情，第二天他做了一件事情，第三天他做了两样事情，好像就是把第二天剩余的工作，现在第三天把它完成。他怎么做呢？把海水从干旱的土地分出来，还有第二就是他创造。树和草有种子的跟没种子，它分离。所以我们可以看1到6天，第一、第二天它各造一件事，第三天两件，第四、五天也是各造一件，第六天它造两件。这是一个节奏。那现在呢？第三天它把海水跟干土地分开来，它说是好的。之后呢，在干土地呢，他吩咐要长出草和树木、水果树。那上一次我们谈过，第二天呢，其实预兆了在救赎历史里的一刻时刻，详细说就是挪亚的那时刻，挪亚方舟和洪水泛滥世界的时候，就是第三天呢，如同在。洪水之后，水干了，神允许挪亚从方舟里走出来，这是好的情景。神说这是好的，他看这是好的，这是新天新地，新的时代，所以神看着是好的。所以，我们讲这第三天是一个新的一个时代来临了。那更仔细呢，我们要理解的是，这第三天创造。其实是在预兆，神不仅在创造的这个救赎历史里面，还有就是耶稣怎么完成救赎工作，还有就是约翰在约翰福音怎么描述。首先我们来看的是水聚集在一起，海水聚集在一起，然后旱地的干地出现了。我们可以说。前三天的创造工程就像在做一个框架，框架的主题和专注就是神现在在从混乱中组织整理起来这世界。我们怎么说呢？在组织之前，地是空虚混沌，
渊面是黑暗的，创世纪一章二节这么样描述。神不仅是把它整理好，而是把每样事情放在正确的地位。但愿神也会一样，在我们生命里面把正确的一切放在正确的地方，东西能够整理在正确的地方，跟着他的跟着神的律法，跟他创造的意来这个整理。然后呢，通过这前三天的创造世界，神现在创造的一个环境呢，就是要让活物能够安全的活，那这样子人类才能生存。通过这个分割水域啊，分割一切，神创造了时间和空间。我们知道在起初呢，神创造天地是指时间开始的时候，神创造了天地。天地是指空间，他创造了这空间，创造了空间。神创造的时间跟空间，一切整理好了。在第三天，我们要今天学习的就是要分离海水这个水域跟干地。水弄干，使到旱地出现呢？这个情景发生也是在创造世界的就是在圣经里另外一个地方也出现，你记得在哪里吗？就是挪亚洪水泛滥干掉了洪水之后，我们学习到了，就是在洪水之后，神允许水呢能够干了，然后呢干地出现，这个代表神的审判已经要结束了，救赎工作已经做完了。鸽子呢把橄榄叶在嘴里衔着还给挪亚，就是告诉挪亚一个讯息，干地出现了，有树的种子已经发芽了，生根了，也还能结出了这个不是果子，叶子。这个也是在救赎历史里预兆了一个期间，一个时代，就是人的心已经开始有信心了，出现的就是我们心中的甘地，有地位给神种种子。这个创世纪八章十一节告诉我们，就是创世纪八章十一节，这就是让挪亚知道甘地出现的。因为到了晚上，鸽子回到他那里，嘴里叼着一个刚拧下来的橄榄叶子，挪亚就知道地上的水退了。然后继续看十三节，到了挪亚601岁正月初一日，地上的水都干了。挪亚撤去方舟的盖，观看便见地面上干了。如果水代表神的审判呢？洪水是神的审判。除此以外，水呢也代表海水，代表了世上的败坏、罪恶，还有世上的不良的影响。要让这个水能够干，水能够退，那在马太福音13章、路加福音18章，耶稣说的是这个土地呢，就是人的心态。我们在这世上的这个罪恶的影响，神现在就在你心中在工作，就是要把这不良的影响从你心中呢让它退掉，赶出去，所以你心中的甘地能够出现，能够接受神的种子，神的种子种在你心中才能发芽生根，变成长成大树，而且结果子变成大树。路加福音8章11节也同样告诉我们，神的话语就是种子。马太福音13章23、24节同样的，撒在好地上的是人所听到明白了，后来结实，有100倍的，有60倍的，有30倍的。所以但愿我们的心呢能够得到这个祝福，也就是让甘地在你的心中出现，
在今年2023年，你的心也预备好接受这个种子吗？我们已经变成新这个好的土地吗？这是一段时间要发生的事情，挪亚也需要等待，神要等待。挪亚在方舟里漂浮在水上好久一段时间，如同神的灵漂浮在混沌的水域上，因为他找不到能着落脚之地。为什么？因为只有海水铺在这世界上。但愿神的圣灵、神的话语现在漂浮在你心面上，终于能找干地落实。今年但愿神能够找一块干地，让你心中的海水能够退，所以最终他的话语的种子能够种在你心中。耶稣说，当他来的时候，人子并没有找到地方能够让他歇息他的头的。不是说他不能够找地方睡觉，找不到一个卧房，不，也不是在投诉他想睡。耶稣在说的是，如同在创世纪神的灵找不到一个地方能够落脚的，一直要在渊面上，神的灵在漂浮着，在运行的水面上。耶稣说，我来到世上找不到任何一个人能接受相信我的。神的种子要掉进地上，就是要神的话语要种在人的心中。耶稣现在从天上到这地上，就是要来到这世上的人，那个种子到底要不要，能不能被任何人接受？你今天的心，我的心，准备好接受神的话语的种子吗？所以这就是，这就是甘地的祝福。神把所有的这一些罪恶和引诱从我心中赶走，让它退潮，所以甘地能出现。在旷野一样，神把这个水呢退潮，让甘地能出现。在哪里呢？是红海还是蓝海？是什么颜色？当然红海，记得吗？过红海这事件，神把这个红海的水让它劈开。在出埃及记14章告诉我们，海底是干的出现，这个开了红海，能够劈开这个海水跟干地呢，就是在分离，要神要救的以色列人跟要被审判要溺死的埃及人，以色列人跟法老王的军队要分割。还有另外时间，就是水有劈开分开的，在这个旷野里，就是约旦河，在过约旦河的时候，同样要是神把水河水呢在上端呢停了，所以下段的这个河水才能流干，那这样以色列人才能过着干的约旦河。这个呢分割就是那些能够过河进入神所应许祝福的迦南地的一群人，跟那一些不能进入迦南地的人。我们进入进是哪一类人？我们要祈祷神能够赐我们这个土地的祝福，所以我们能够跨过，我们能跨过跨过这些水域，进入神所赐给我们应许之地。但愿神能够赐给我们的心有这个甘地的祝福，所以这些腐败的世界之水，这个犯罪的世界之水，这些忧郁之水，这些担忧之水都能退掉，所以我有生命能长出在心中。所有得到这个甘地在心中出现的人，都必须过海水或过河水，他都要把水分割。记得神告诉挪亚是什么吗？我要你建方舟，这样你才能跨过审判。所以挪亚进入了方舟，家庭也进入了方舟，他跨过了水域，最后到了就是土耳其的那阿拉山上，阿拉拉山。最后我们看神召亚伯拉罕，
亚伯拉罕他回答了神的召，从这个加勒底乌尔离开，过了幼发拉底河，最终到了迦南地。摩西也是被神召的一个人物，他过的是尼罗河。为什么呢？他出世的时候就浮在尼罗河上的一个篮子里。那如同挪亚一样，摩西也要过了红海，在旷野中要在他才能带领以色列人进入迦南地，还种种子。种子在希伯来文是 Zera 这个字，每个人说 Zera Zera。 Zera 是指植物的种子，或者神的话语，就是代表有生命，包含生命的一个包裹。种子通常外面有外壳，保护里面的籽。种子呢，它把生命带出去，要种在应该到的地方。所以种子也代表你的后裔，你的儿子，你的孩子，你的家谱中后来来的人。所以呢，现在神在第三天说，他让甘地出现，然后造了树跟草，有种子的跟没种子的分割。这个出现这个 Zera 这个字是在创世纪3:15，当他在亚当犯罪之后，神安慰他说，我会把女人的后裔呢送来这世界。所以这个子 Zera 这个字非常有很重要的重要性，因为这个概念有关联耶稣基督，我们的救世主弥赛亚。每当神在世上找到有种子的人类，这些人类是什么样的人物呢？这些都是有神的话语，有神的约，有神的生命的人。神永远告诉这群人，我会把你带领到一块地，他答应你跟我今天也是带我们到一块地。有吗？神答应亚伯拉罕，我会给你很多种子，很多个后裔，我会带你进入一个新的一个领域，一个国家，赐给你这国家。同样，神答应你这两件事，我会给你神的话语的种子，我也会把你当为神的后裔，我会带领你到天国，我会带你到一个新的一个国家。你知道是哪一个国家吗？什么国家？新天新地，就是新耶路撒冷。这个就是神答应我们的新天新地，这个就是这个甘地神所要赐给我们的祝福。创世纪2:8告诉我们，神在耶和华神在东方的伊甸立了一个园子，把所造的人安置在那里。神把他儿子亚当放在这地里面，这个园子里，这个地的祝福呢，是神领你到这个地方，都是要给你一个希望，叫你往前看，要让你心中的伊甸园能够再次的恢复，能够复原。创世纪15:18，耶和华也这样对亚伯拉罕这样说，他怎么说呢？当那日，耶和华和亚伯兰立约说，我已赐给你的后裔，从埃及河直到伯大河之地，伯大河之地。耶稣就是种子，耶稣的话语就是种子。今年在元旦的崇拜日，我们要过这个海。耶稣对于他的门徒说，我们要过这海，我们要渡过这海，然后结果到对面的甘地。所以我们也一样要在今年渡过在生命中的海水，最终来到最终神答应你要去的这
第二，让我们看一下这些有种子的，有种子的这个有种子的蔬菜跟种子的果树，要分割没有种子的蔬菜跟果树。所以我们要得到有种子的祝福。我们现在要祷告的是，神，求你赐给我在我心中有甘地的祝福跟有种子的祝福，不管是在我生命中、生活中。可是这个甘地的祝福呢，跟种子的祝福，甘地得到了种子，种子必须要发芽，要长出根。所以现在神创造在第三天的蔬菜跟果树有两种，有种子的跟没种子的，有种子的跟没种子的。所以这个字 Zara 子，希伯来文子，就是有包含性命、生命、活命的。树是怎么样能够生长后裔呢？通过种子。那人呢，是怎么样能够生孩子呢？也是通过子，种子。树呢，要通过果子掉在地上，果子里面、水果里面有种子。那这个种子呢，掉在地上，当这个种子掉在地上，生根发芽的时候，长出，它就会长成一棵像母树一样的树，这是永永远远树会继续生存下去。你有原始的树，它的结果了，种子掉出来，长了另外一棵树，下一代树，下一代树，水果长出来了，种子又在掉地上，下一代的树生存。我怎么形容这个呢？就是一代一代的树继续生存下去，这是跟家谱的这个字 Toledo 很有相连性的一个概念。Toledo 就是一代人的一代一代的意思。所以我们说这个种子的祝福很重要，你跟我都从我们的父母亲得到人类的种子。我们活着呢，做人，不管是人还是动物，我们主要的一个目的，就是要生出像你一样的这个另外一个同类的下一代。那神的话语，神的真实，这个是种子，这个就是神的家谱。所以我们说种子的祝福呢，首先我们要接受这个种子，那第二我们要变成种子。因为在圣经里，树也代表人，以赛亚书五章七节。我为你读以赛亚书五章七节，万军之耶和华的葡萄园就是以色列家，所以葡萄园就是以色列这国，他所喜爱的树就是犹大人，他指望的是公平，谁知道有暴虐，指望的是公义，谁知道有冤声。所以他说这个葡萄树里面有很多葡萄树，当然葡萄园里有葡萄树，神现在把这国家以色列呢当为葡萄园，人呢当为葡萄树。诗篇八十章八跟九节告诉我们，你从埃及挪出
一棵葡萄树赶出外邦人，把这树摘上。现在神用这个树、花草、树木的这种词语来形容人类，意思是什么？神现在在说的是，这个诗篇写诗的不是说神怎么样做农夫，而他是把神怎么样把。他在描述神怎么把万国呢？这个整理好，让以色列有国土。你在这根前预备了地方，他就深深扎根，爬满了地。诗篇80章8到9节。所以我们看在圣经里有不同的树，也有无花果树。无花果树也代表以色列人。耶稣来到无花果树前，想要吃无花果，找不到果子，咒诅这无花果树，无花果树就马上枯干了。这是在马太福音21章19节，还有路加福音13章6到9节，于是用比喻说，一个人有一棵无花果树。栽在葡萄园里，他来到树前找果子，却找不着。后来若结果子，便罢；不然，再把它砍了。让我们自我反省：我这棵树到底有没有结出有种子的果子，还是我根本没有果子？让我们祷告，在今年，神祝福我们，能够心中有种子，所以我一切做的都能够旺盛。西安教会在属灵跟属世上有多大的祝福？你看，有好多好多的孩子要出世了，对吗？有人听说又有人要生孩子生产了，所以他们说啊，这就是你教会增长的秘诀，是吗？就现在好像有一个人要生孩子了。那么一对夫妇在现在正在生，这是大祝福，对吗？我相信，而且我知道这代表在今年我们属灵会生出的这个果子。现在呢，我们看到在真实世界上的水果的益处在哪里？我们已经讲说，水果有一个用意呢，就是延续这个植物能够继续生存下去，所以籽、种子都在水果里。第二个呢，水果吃了对你也是健康有益，特别是对亚当夏娃，在伊甸园的时候呢，他们不是吃肉的。我不是说要吃斋或吃素，我也不是在推广要你吃素。可是是说，在伊甸园，神告诉亚当夏娃吃的其实是果子、果子蔬菜。我不可以说我感谢有亚当的堕落，所以我们可以吃肉。如今，可是我们在想，当年呢，当时只能吃蔬菜水果。那可是我们不是在说这世上的水果，亚当跟夏娃。神赐给他们好多不同种的果树，让他们吃。最终，他们吃了果树，要带领他们吃生命树的果子。这个就是生命的果子，他们一定要吃尽。可是他们不可以吃叫做智慧树的果子。箴言3章16节告诉我们。箴言三章十六节告诉我们。智慧就是智慧呢，在希腊文是一个我们讲说是智慧就是生命树，它是一个生命树，所以当这个亚当夏娃在伊甸园看到这个智慧树的果子的时候，怎么形容的呢？形容的是看起来真的是像给他们智慧，
可是这个对不起，生命树的果子会给你真正的生命跟智慧，智慧树的果子是假智慧，是假的智慧。所以现在神告诉我们的是，我们要紧握的，其实就是要得到生命树的果子。我们要变成快乐的人，因为你拿到了这个生命树，所以你要变成快乐的人。所以这个智慧是什么？智慧就是生命树。神用这个智慧创造了天地，这个智慧就是神的话语。神的话语创造全世界，这个神的话语就是真正的智慧，就是真正的种子，就是真正的生命树。我们需要把这个神的话语当为我们的食物，我们要活得快乐。这个就是种子的祝福。得到了这种子呢，我们现在要变成能够结果子的枝子，连很多果子的树干。在箴言十八章也告诉我们，你说的话也是你的果子。你到底有没有结果，丰盛不丰盛，而且你结的果子是怎么类型的果子，是通过我们言语。约翰福音四章32到34节，这是耶稣基督看到了，遇见了撒玛利亚妇女，然后那个门徒进城里去买食物了，因为耶稣肚子饿。在这个情景呢，门徒回来了，可是耶稣说的是什么呢？耶稣说，我有食物吃，是你们带不知道的。门徒说，是有人给他食物吗？耶稣说，我的食物就是遵行差我来者的旨意，做成他的功。谁把这果子这个食物给耶稣吃呢？谁呢？就是撒玛利亚妇女，她的信心就是耶稣的食物，她的信心就是耶稣填饱肚子的食物。这就是要完成神的意。但愿我们的信心，但愿我们的话语，我们的言语的果子变成生命之果，能够当为我的神的食物。耶稣希望吃的不是真正无花果，而是在找信心的果子。但愿西安教会能够说，我们不但这个教会有漂亮的叶子，我们也有好吃的果子，就是让我们的神能够来吃，把荣耀归给他。我真正祝福所有的西安教会的会员跟家庭都能够属灵变成这个旺盛，还有世上也是能够旺盛，不仅是今年，而是从今年开始到永永远远都旺盛。最后让我们现在想，在约翰福音里面的地种子树跟果子，那我们来看约翰福音12章24节。现在耶稣说，我就是葡萄树，我就是葡萄树，我父就是栽培的人。耶稣在很多经文里面的地方也告诉我们，你喝我的血，请你喝这个葡萄酒，这是我的血，你吃了我的肉，喝了我的血，你才有永生。那现在这个酒呢，是从葡萄树的果子里挤出来酿的，所以耶稣说，我是真葡萄树，我父是栽培的人，凡属我不结果子的枝子他就剪去，凡结果子的他都修理干净，使枝子结果子更多。那哪一些枝子呢？但愿我们的做的枝子是能够开花结果的枝树枝。你已经干净了，因为现在你们因我讲给你们的道听了已经干净了。我们通过听了神的话语，得到他的智慧，已经干净了属灵。
你们要常在我里面，我也常在你们里面。枝子若不常在葡萄树上，自己就不能结果子。你们若不常在我里面，也是这样。我是葡萄树，你们是枝子，常常在我里面，我也常在他里面。这人就结多果子，因为离了我，你们就不能做什么。但愿我们都能够作为种在耶稣里面的枝子，耶稣就是生命树。今天我们有查经班，我们要学习的就是关于这个生命树。当然，你要来不来是你的选择。耶稣是生命树，我们是枝子，我们是树枝。那树枝要做什么才能够开花结果呢？有任何这个植物学家在这儿端家吗？农夫到底要怎么样让果树开花结果呢？我不是专家，可是我所知道的是，树枝只要一直连在树干上，那树给的营养呢，要让你吸进所有的这些，那要枝子要从树干得到了所有的维他命跟营养、水分，然后得到太阳光，那就一定能够结果。我们就是树枝、树干呢。我们现在要问的是，神是树干，可是我现在是不是有健健康康的？连着接着这个，我这只树枝是不是健康的接上树干呢？神，我的树干，还是我已经是断掉了一半，还是我现在完全没有接上去？耶稣说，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，一粒麦子不落在地上死了，人就是一粒；若是死了，就结出许多粒来。耶稣说，他就是种子，它来到世上，这种子会死，为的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能够开花结果。所以，我们来变成神的儿女。耶稣把自己比喻成这个葡萄树、食物、饮料、面，就是面包和葡萄酒。干粮跟葡萄酒，我们需要把神的话语当为我们的食物，要吸收神的话语，我们才能够继续健康的成长，才能够健康的属灵结果。可是如果我们还是在水下，这个永远不能发生。所以我们要祷告，神能够把我们心中的海水啊移开，所以我们变成干地，能够得到。能够得到福气，作为甘地，能够把种子种进我的心中的甘地，然后我这棵树到底要出多少果子呢？30倍、60倍、100倍。但愿这个祝福能够在西安教会跟你的生活中能够应验。我们做结论，我们要做成怎么样的果树呢？就是要有果子、有种子的果树。上周我们学习到，我们说，我们学习了在上周，记得吗？就是怎么样，神是怎么创造天跟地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要学习的是，不是，上周我们学习了云呢跟海，这个是怎么创造出来的，对吗？那云呢是要有变成，就是水变成水蒸气，需要热度，对吗？需要太阳的热。那今天我们学习树和种子要怎么发芽呢？我们需要水跟太阳。那第一天神给了光，第二天神给了水，对吗？因为天上的云跟地下的海水。第三，现在神赐了是什么呢？干地。神已经赐给我们所有需要能够成长而且结果的，
第四天呢？第四天是太阳、星星、月亮。第五天呢是鸟跟鱼。第六天是人跟动物。那现在呢？第三天，我们在学习耶稣来到世上，他变成我们世上的光。耶稣说：“我会给你水，如果你得到我的话语，从你的腹中就会洒出生命永远滔滔不绝的水。”耶稣说：“如果你来到我这儿，我会栽培你。创世纪二章，这干地呢，其实是没有任何人在栽培的。所以，神创造亚当就是要栽培这地。神把耶稣送到这世上，就是要栽培人类的心。通过十字架，耶稣栽培了我们的心，他预备了一切所有的具备的需求，所以我们才能够作为能够开花结果的果树。诗篇一章三节，诗篇一八一章三节，它要像一棵树，栽在溪水旁，按时候结果子，叶子也不枯干，凡它所做的尽都顺利。但愿这祝福，阿门，来临到你。但愿我们能够做这样的一棵树，种在溪水旁，这就是神祝福的话语。神祝福旁，神的话语现在正在流出来，如同以西结的殿，生命水就从殿中流出去。我们的元老牧师说，有足够的水能够流出去，可是你能够取的水才变自己的水。你几次来到这个溪水旁去取水，这个就是你得到的水，很多水，很多很多的水一直在流，你自己能取多少水？你能够吸收多少水？今年呢？这棵树非常贪心，它不需要去取水，它就种在溪水旁，它就讲说：“好，我就要住在溪水旁边。”我要继续得到这福，但愿这真的是能够变成我们。耶利米书17章8节，他必像树栽在栽于水旁，在河旁扎根，炎热来到，并不惧怕，叶子仍旧青翠，在干旱之年毫无挂虑，而且结果不止。任何其他的基督徒能失去信心，可是我这棵树种在河旁的，永远不会失去我的信心。我不会被世界的所有的影响冲走，我不会动摇，我不会惧怕，我不会担心生活中的这些干旱，我也不会担忧，我也不会停止结果。最后，生命记22章1到2节。天使又指示我在城内街道当中一道生命水的河，明亮如水晶，从神和羔羊的宝座流出来。在河这旁和那边有生命树，结12样果子，每月都结果子，树上的叶子乃为医治万民。但愿西安教会作为这样子的生命树，但愿西安教会都充满了生命树，在结果子，充满了神的话语跟神的祝福。今天我们回到了今天的正题，也就是我们的经文。这些神在第三天造的树、花草、树木呢，它们都是各从其类，果子都包着核。你这棵树，有没有核？有没有种子呢？是不是有神的话语跟力量在你心中？如果有，那你就可以生存，而且你也可以继续结果子到下一代，我们可以传福音。还有呢，能说，
命这个字呢，就是命，就是各从其类，这个类这个字啊，就是命，它的意思就是从哪一个原始点，原始点。在救赎历史里，我们看到有不同人类都是从自己的种，自己的家庭，好像从亚当的家庭生出该隐。神看到该隐跟亚当不太一样，是不同类的。以扫跟雅各不同类的，以实玛利跟以撒不同类的人。你是怎么类的人呢？这个问题跟结论是一样的。我们这棵树到底有没有种子？当然我们说当然有种子。怎么样的种子呢？种子从哪里来呢？耶稣在约翰福音八章四十四节，他解释，他说他在骂这些以色列人，他说你是从你父亲魔鬼，你们是出于你们的父亲魔鬼，你的父的私欲你们偏要行。他从起初是杀人的，不守真理，因他心里没有真理。他说谎是出于自己，因他本来是说谎的，也是说谎之人的父。所以但愿我们不要做这样一类人。但耶稣能说，你是属于你父的天父上帝，你是吗？你是天父上帝的吗？当你的孩子们，当他们捣蛋的时候，我们要记得，这孩子是从我生出来的，这个问题呢，是来自于我。问题永远来自于我，我就是问题的根本，我就是问题的根本。所以，但愿我们要作为我们孩子的好源头。可是来到了这个，我们谈树木花草要怎么结果，怎么可能看得出来什么是谎言，什么是真理呢？当农夫让种子能够得到太阳光、泥土、土地跟水，如果这个种子还是长不大，不能够结果，如同耶稣的这个预言说，那这棵树是假树，是冒牌之树。神给了我们圣灵，给了我们话语，给了我们祝福，如果我们在生命中不结果的话，我就是谎言。对吗？如果我们吃了，我们要有力量。可是我吃了很多没有力量的话，那我是骗子。除非我是生病了，对吗？通常我吃了，我长了，它一定要强壮。个母牛生了小牛，这是天经地义的。母牛不可能生小狗。如果母牛生出来的孩子呢是狗，那这是一定是谎言，对吗？你的眼睛在讲，他什么时候布道要结束啊？我快结束了，可是你们不回答我，所以我一直不能结束。如果人类想要生出孩子，当然是生出一个婴儿，对吗？一个小人，一个孩子。可是你的父亲，如今谁是你父亲？你的父亲是谁？是魔鬼还是是天父上帝？天父上帝，请回答我，是神还是魔鬼？是神。那你是谁呢？你要结出的果子是什么呢？你要说出的言语到底要讲的是什么？让我们不要做骗子。可是能得到这个甘地的祝福，还有种子的祝福，无论我们是在内在还是在属灵的外在，
属灵的内在或外在，但愿都让我们有这个福气。让我们祷告，亲爱天上的父，但愿我们能够让我们心中的这个污水、这个海水，就是有混沌、有忧郁、有焦虑的世界上犯罪的水，能够从我心中退去。让我们心中有甘地，这个旱地是能够预备好接受你要给我们的种子。天父上帝，请你给我们你要给我们的种子，从你的口中说出的，但愿我们能够结出好的果子，30倍、60倍、100倍的果子。天父上帝，但愿这祝福能够施给所有锡安教会的会员，所有在崇拜的每一个人，让我们今年能够作为有大丰收的树，属灵、属外面的肉体，不管是在人数还是在我们的一切，都能够旺盛。我们祈祷你的人、你的子民都能够结出很多很多的果子，我们说出的话都能带话，都能带生命、生命树出去。我们感谢神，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，阿门。